来了，哥姐们，海鲜小锅安排，葱姜蒜辣椒爆香。哎呦，大长腿，迷你小八爪，龙虾、皮皮虾、海螺，满满一小锅。来点料酒，老抽，香醋搞里头，味极鲜搞里头。哎呦，最后加上一点老干妈。进来的哥姐们，如果你也喜欢吃海鲜，给大哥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。